提供给您最新国际消息。北韩军方今天预告，针对美国和南韩联合军演，将会采取军事措施强硬反击。这是北韩军方透过官媒朝中社点名美韩上周举行联合空中的军事演习，不只是公开挑衅，甚至恶意升级紧张局势，强调北韩很快会以冷酷坚决而且是压倒性的军事行动来回应。确实，北韩过去一周发射了35枚飞弹来抗议，而根据美韩两国最新情报，目前平壤已经完成第7次的核试准备，很可能会在近期内进行新一轮的核试验。掌握全球情势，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